养虎一晃啊，养了一个超大只的1450，后果是这样，伤到自己嘛。你让三个两个公司一个民间团体去买疫苗，这个就是很丢脸的事情嘛。你政府的责任摆哪里？投陈时中一票就是投周玉蔻一票，不擅长对朋友说 no， 你的自我是在哪里？说人的运如果开始背的时候，你这个候选人根本就有问题，不可能得分的啦。我跟你讲哦，现在最头痛的应该是陈时中啊。你看，哎，头痛，我跟你讲，你看蒋万才上他节目啊，蒋万刚贴了这一张，这个拍一下，你看蒋万这个，蒋万刚贴的啊，这个多伤啊！对啊，而且亮哥我就问，民进党不能让慈济人流泪，不是？這個、而且民进党的支持者里面没有慈济人吗？一堆啊！我要问的就这个、啊，而且都是中间选民、哦。我跟你讲哈、哦啊，这个叫做养虎一晃啊！你现在才知道养了一个超大只的1450，后果是这样。他自由化了嘛？跟以前杨慧茹不是一样？你掌控不了他了。杨慧茹不是也一样？还有那个以前还当反串的那一位，对不对？就是你都伤到自己嘛，那你平常为什么要去纵容这些人到处那边乱讲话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伤到自己了，不知道怎么办啊？啊，结果那个阿中昨天还傻傻的去接受专访，是啊，上节目啊，昨天那个专访，这个我有几个深绿的媒体朋友，他就说，哎呀，这个你怎么？你至少应该延后一个礼拜吧。对对，刚好你在热头上啊，我就不知道他怎么那么怕周玉蔻这样啊。嗯，而且周玉蔻在他专访前，周玉蔻还骂了他、啊，说他还是怀念强势的指挥官，他就觉得他不够强势嘛。对啦，就是因为陈时中本来之前是说他也尊称上人啊，就被周玉蔻骂。当然啦，就是坦白讲这个。你让三个两个公司一个民间团体去买疫苗，这个就是很丢脸的事情嘛。你政府的责任摆哪里嘛？所以陈时中本来就不想谈这种议题嘛。然后那个我们这个老寇女士这样一天到晚要重新去热炒这个议题啊。那昨天还有另外一个人跟进啊。哦，我们说那个叫周玉蔻2.0嘛啊，有一个也是一个媒体的一个大姐大啦啊。他昨天也有重新讲了一下，他说：“哎、欸，啊，另外两家公司都没讲话，为什么只有 你委屈？只有你委屈吗？欸、真是奇怪、欸，真是奇怪。而且慈济并不是刻意去爆料、欸，慈济是在对他的那个他的那个信众在讲那个过程，对，他也没有说要特别去怪政府什么，他只是把那个事实讲了一段这样而已。那结果就被人家大做文章啊。那另外两家公司为什么不讲？”嗯，人家已经心死了、啊。嗯，或者说，因为他们还是有很多需要跟政府互动，不是就大家维持个关系。也不是现在不讲，鸿海去年就讲过啦、啊。鸿海去年郭台铭写给蔡英文的那封脸书，我知道了。可是那个要像你这样很有记忆力的人才会记得、啊、对，要去翻出来对照。那个老寇就是在气说，大家都忘了，你还要提醒大家，而且就在选前两个多月前，你是在干什么？试图影响选举，直接就指控他就是介入政治嘛？那这个没有人听得下去啦，人家就不是一个，他如果真的要大张旗鼓来打你，他就开记者会，不是吗？人家也不是这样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就要硬要去扯这个啊，就是爱出风头啦，这有什么办法啊？爱出风头，然后惹到现在大家都。那个候选人大家都不敢跟你站在一起。我跟你讲，昨天我已经看到有人在贴一个口号了啦，说投陈时中一票就是投周玉蔻一票。哦，已经有人开始这样来搞你了、啊。嗯，那你看蒋万安也顺势啊，说我们不能让慈济人流泪。嗯，就是这样嘛。嗯，啊你这样你还硬搞下去，你看阿中怎么办？所以他们把这个账都算在阿中头上。是啊，那以后人家一定会去问阿中啊，因为你也知道。选市长选举的时候，媒体就是会问一些最尖锐的问题嘛。所以你要不要评论一下那个周玉蔻的言论呢、啊？嗯，那你看阿中怎么回答？哎，亮哥，我突然同情起陈时中了，因为你看嘛，昨天呢，他好不容易就说了，哎，我也尊称上人，就被周玉蔻骂，骂了之后呢，其实你那时候觉得陈时中他是真的想下车，但是这些呢，昨天侧翼出征的更凶嘛，侧翼不让他下车嘛，结果呢，不让他下车之后，他晚上上了他的节目，还不是继续留在车上？是啊，不，他就是
不，因为这个、欸、你是主角哎、欸，你而且周玉蔻在这节目上还是不断的在骂慈济，是吗？他就在旁边这样做事，是吗？看着他骂。那不伤吗？我一说不伤。我跟你讲，他就是一个不擅长说 no 的人。啊、你如果这很奇怪啦，他对 BNT 很擅长说 no。对对啊，对这种快筛也很擅长说 no、那对这种东西这么不擅长说 no， 我发现他的一个逻辑啦，就是他不擅长对朋友说 no， 所以快筛也是找朋友啊，对不对啊？那周玉蔻是他好朋友啊，对对，那对于他没有交情呢，他就常常说 no 嘛啊，那。这个厂明明是对他不好的，他明明应该拒绝，或者说，哎，我们延到下礼拜吧，隔几天等这个火子过了之后，他做不出这样的决断啊。那人家叫你爬厕所，你不会觉得怪怪的吗？你还是去了嘛？去了。那人家叫你去仙女宫，你我相信他没有去过同志酒吧啦，那第一次去就被熊抱，被甜耳，我相信他也是不舒服的啦。可是他就是都配合嘛，配合。那这里面你的自我是在哪里啊？所以人家才会怀疑说，哎，你这个人的人设啊，好像没有主见哎、欸。你在该发挥你的价值判断的时候，你的声音不见了、啊，或者不方便说啊，你知道吧？事实上，要当市长是大家长的人，你是要有一些价值，要有一些信念的。不对就是不对啊，你为什么不敢讲？那就因为说，哎呀，他。手上有个节目啊，我不好得罪啊，或者他有声量啊，或者网络上有一些1450信众啊，我得罪不起啊。那你这样，我们就当然就会没有了。而且像周玉蔻节目的那些观众，也就陈忠的支持者吧，对不对？当然是啊，要顾嘛，当然是啊。可是你如果觉得尴尬，你就不要去嘛。当然是这样嘛。可是他又做不出这样的一个决断啊，所以我的感觉啦，就是。他就在这个漩涡里面爬不出来了，然后人设就在漂移了，所以我现在就看不到，事实上他本来用卫福部或者防疫指挥官的身份来参选，对，那个人设是很清楚的，他说我是有专业的部长，那我决定出来帮台北市民做点事，可是现在这个形象不见了，他现在被那不见是谁害的呢？他的团队害的，当然是他的文宣团队啊，还有他跟别人的互动之间造成的嘛啊，那就是人的好运用完了哈、啊，连贴卤肉饭都有事了，是啊，就是这样，真的想不到。我就说人的运如果开始背的时候，哎、欸，我们现在就看到他每个礼拜都道歉了，对，这个真的让我回忆，然后每天都出事。我跟你讲，真的让我回忆起2014年的连胜文的状况，不少人提到。其实他不像姚文智了，因为姚文智是民进党有意识的要弃保，因为就觉得说，哎呀，不能让国民党当选嘛，不能让丁守中当选啊。这次不是啊，民进党是绝大多数是要支持陈时中的，那可是他的表现越来越像连胜文了、啊。所以事实上说，哎、欸，你怎么每个礼拜都在道歉啊？你的文宣团队怎么每个礼拜都在出包啊？真是奇怪啊，就是这样啊。然后你的朋友，你的这个周女士这个好朋友，也在帮你出包。对。所以就给人家这种感觉啦。因为连胜文那一次选到最后，国民党的票大部分还是给连胜文啊。对，基本盘。他得到了41%嘛，对不对？对。那、可是他的竞选过程就是一直出事啊。我觉得陈时中现在有点类似这样。那这个就是他的竞选团队。管理有问题啦，或者是人有问题，那最终事实上就是你这个候选人根本就有问题。我认为陈时中的人设啦，或者他个人的机智反应啦，还有他的团队的总体表现，已经不可能得分了啦，因为就是那个样子了，大家大概心里面有个定数了哦，所以他只好改用公的嘛，公的就说，哎，你帮上黄珊珊，那就是帮柯文哲选总统啊之类的啊。因为他发现黄珊珊拿到了绿的票比拿到国民党的票还多嘛，所以他的策略就是想办法让那些绿的票回流，那回流就是我用我的正面吸引你不到嘛，那只好来恐吓你嘛，说你支持黄珊珊会造成什么后果这样啊。这选举通常也有爱的力量啊，也有制造恨的力量啊，你让人家爱不了你啊，那只好是让大家去恨对方这样、或者去恐惧对方这样。海皇 XO 干贝酱这一罐
很厉害，很威，好吗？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三倍。这么好的干贝酱去哪里买？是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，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。好，希望大家爱用哦。